感谢这个骚男送的一个血瓶，谢血瓶，谢谢，谢谢。不一，咱们不打一团。我是麦克，杰克骚。啊，弟弟着火了，是啊，弟弟头上着火了。感谢白糖的礼物，谢白糖。他们以为这个桑男好像不在这个区打直播是吧？对，这边也是看一下。好像以为这是假桑男，假桑男带一个假弟弟，然后呢，这个中路的好像挺多这样的套路是吧？最近我打排位的时候也经常能看到一个男刀带一个木木，或者打匹配的时候也有这么一个组合。好，中单的老天使，中单的凯尔，凯尔的治疗，治疗凯尔不好杀。感谢弟弟舔他送血瓶，谢谢弟弟舔他，感谢弟弟舔他送一个大血瓶，谢谢血瓶，谢谢，谢谢。三怎么不开金豆子？仅才金豆子开不了，临时关闭了。感谢痞子送血瓶，谢哎，欢迎欢迎桑男的守护，欢迎您。感谢蓝涛送血瓶，谢谢谢谢。治疗天使啊，这个治疗天使还是难打。他们那台也是皇子啊，不，打野男枪，打野男枪辅助皇子。中单天使，逆风之影，感谢弟弟舔他送血瓶，谢血瓶，谢谢弟弟，弟弟我来救你了，弟弟我来救你了，我救你了，弟弟，弟弟舔他。弟弟舔的弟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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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舔快舔！弟弟弟弟舔的弄死弄死弄死！这个完了完了，我也得死，我也得死！天使天使 ，BQ BQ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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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Q， 红 buff 完了，我死了！红 buff 红 buff， 喂，红 buff， 呜没闪下来，没闪来，桑丹这边拿了一个助攻，好像有点亏吧。老天使你到底多屌啊，好了回家了，这边的中路帮我守一下弟弟。二杠四没有想到这边的第一场的话咱们就是逆风之影，这个兵线的话我不想放弃，不想放弃兵线，有可能送这个人头，我要吃经验。好，我就不惜300血你能打死我。感谢弟弟田娜送血瓶，谢谢血瓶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肖战哥吗？骚男，等一下再看战哥。欢迎骚男的守护葛妞妞，欢迎葛妞妞。长剑两把，长剑。骚男是不是有毒啊？为什么每场都是逆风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每场都是逆风。我也想每一场对面都掉一个，不是我想掉，想掉他就掉，对不对？感谢半送血瓶，新的血瓶，谢谢谢谢。真是可怜。感谢葛妞妞送的66个血瓶，谢谢葛妞妞的66个大瓶，谢谢谢谢谢谢666。非常感谢葛妞妞的66个血瓶，谢谢。不行，抓不了，咱们这中路太亏了。上不去弟弟，走走走走，亏死了。
小蜜蜂二杠五。对，我们家上下全炸。感谢小站送的一个小苹果，谢谢你的小苹果，谢谢。天使没了，治疗天使。无处可藏。买了攻速的风刺。哎呀，天使这补刀，我们家队友真的是爆炸。这场难呐。他们家中单还是个天使，你说要是个法师的话，随便杀天使的话杀不了。他先六级了。不会六级了。弟弟舔的。弟弟舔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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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弟弟舔的弟弟。舔的弟弟，你往哪舔的？你要害死我是吗？哎，你要害死我了，弟弟。老木乃。老木乃想害死我。我需要两个小兵，我需要1200块钱。1200就是1200。算了，还有一波兵，这波兵好像收不掉了，怎么办？亚马特唱山歌，什么叫唱山歌？唱战歌好吗？不是山歌。你在逗我？速战速决吧。我的字幕组唱战歌。感谢周大周和周送血瓶，谢谢你的血瓶，谢谢谢谢。中单老天使，是啊，小逆风的时候咱们就唱唱歌了。感谢兔宝宝，感谢兔宝宝送你一个挖掘机，谢谢兔宝宝，谢谢谢谢。好难摸到他，这个减速我太厉害了。感谢浅溪送血瓶，谢谢你血瓶，非常感谢兔宝宝送的大挖掘机，谢谢。谢谢。好疼啊老天使。感谢这个魏女人送血瓶，感谢大怪兽送血瓶，谢谢你血瓶，谢谢。差一丢，差一丢丢，他有治疗，他有治疗，弟弟舔呢，舔的弟弟好舔啊，杀死了吗？别省技能啊，弟弟省了个技能。可惜了可惜了，算了算了，上不去了。感谢 HC 送血瓶， HEC 送血瓶，感谢这个魏女人送血瓶，谢血瓶，谢谢。弟弟舔的好舔，弟弟弟弟弟弟好让，弟弟让得漂亮，好弟弟好弟弟。辣条啊小南，好的，奖励辣条，弟弟恭喜弟弟获得了半包辣条。先做黑切，感谢兔宝宝送的666个大宝剑，谢谢。哇，谢谢你的宝剑，谢谢，非常感谢你大宝剑，谢谢。先做黑切，先做黑切。感谢萌娘娘送雪瓶，哇，非常感谢萌娘娘的雪瓶，还有兔宝宝送那么多宝剑，谢谢你的宝剑，谢谢，谢谢。
对，小蜜蜂这边的我们战绩呢是2-5，勉强扳回了5-5，只要队友不崩的话，应该没有问题。感谢丑剧送血瓶，谢谢丑剧血瓶，谢谢，谢谢。老天使，男枪来了，我要炸了，喂，只能反跑一下了。男枪居然我知道往这边跑，嗯，可恶啊！欢迎骚男守护顾乙，欢迎顾乙。天使没大招，再 A 你一下，再 A 最后一下，天使，呜、哦，别死别死别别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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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哈哈哈！好的，这边呢没有大招的话，没有大招情况下能单杀老天使，老天使你太跳了，老天使，男枪没大，所以不怕。感谢牙牙宝宝送的10个小苹果，哇！感谢牙牙宝宝的小苹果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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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的10个小苹果，非常感谢，谢谢，666666的。什么情况啊？我们队友炸的比较厉害。感谢萌萌开心点送的血瓶，谢谢血瓶，哎，谢谢这个血瓶，谢谢萌萌开心点。嗯，感谢兔牙萌萌的送血瓶，谢谢血瓶，谢谢，谢谢。欢迎骚男守护金小池，欢迎金小池。感谢消灭的礼物，这边的天使有大招，我也有大招，看能不能把天使秒了。天使，嗯，技能被抵消了吗？男枪来了，这时候男枪来了，可恶啊！感谢左片天送血瓶，弟弟救我，弟弟，弟弟救我，弟弟我死，弟弟我死，弟弟我死，谢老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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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人加谢老板，弟弟救我，弟弟，弟弟救我，弟弟救我，弟弟，弟弟，弟弟舔他，弟弟，弟弟舔他，舔他弟弟，舔他弟弟，舔他弟弟，嗯，干得漂亮啊！好的，剑姬我勾引一下，勾引一下，男枪没大招，怕什么？弟弟舔他。冰女上呀，冰女，老冰女，好了，老冰女也没有大招，老冰女，哇，这一波血崩了啊，咱们是啊，哎，这一波真的血崩了，2-3没有打过。上单是不是差太多了？我们这边上单冰女感觉有大招的话应该能赢了，他们家剑姬这么肉吧？菜的抠脚，嗯，可恶啊！总体战绩9-7，这边的话还算一般般，干得漂亮。但是我们队友死了，喂，能行吗？行不了了。欢迎幼稚园，欢迎幼稚园。第一场，逆风，小逆风，爆炸。
中路他们要中推了，他们要中推了，快快快快快快，人呢？我们人呢？请求支援，弟弟，中路请求支援，喂。天使没大了，能上吗？好甜，弟弟，快走快走快走，上路快走，能撑。天使没大招，老锤锤丢了个灯，什么意思啊？没勾住，晕得漂亮，喂，舔得好，弟弟，能杀皇子吗？杀了个皇子，好像，就差一下。每次被南家人 Q 打死，什么意思啊？菜的抠脚，谁啊？对，第一场这边呢，咱们是小逆风，不过还行，这个战绩还蛮好。哎，冰女放个大招，这个也得死吧，冰女，没 Q 住。感谢杰少送雪冰，谢谢杨雪冰反身，哎，干得漂亮！天使还想杀我们的冰女，我的怪我。这边呢，咱们还是，总体的有点太慢了。是啊，这波还可以，防御塔差太多了，我们的经济落后太多了。奥瓦，感谢闲人送血瓶，谢谢血瓶，谢谢，谢谢。中路守下，守下中。女警，女警三杠一必须得先秒女警，不然的话赢不了。我找女警，马上黑切做来就好多了。黑切不应该先做鞋子的，应该先做黑切。开团，让锤石开，弟弟，舔男枪可以，舔男枪，弟弟舔的，舔的弟弟，好舔弟弟。我 W 放歪了，我的我的，这波我的，我也死了，我被烟雾弹迷住了，好的，勉强换掉这个，走吧走吧，打不过了打不过了，快走弟弟，快走，咱们快走。锤石，帮不了他了，没办法，这波只杀掉两个。小撤下，小撤下，别硬刚，收塔，收塔，收塔，弟弟，收塔，守住。天使应该有大招，别上，稳着来，别舔，弟弟，不能舔。等战机走了，是不是能杀下天使？天使也走了，他们拿小龙，小龙就被拿掉了。天使在这个位置，不知道在不在？没有，没有，算了。下个装备的话，咱们的这个感谢感谢段先生送血瓶，请血瓶，谢谢。我差点被口水噎死，是菜个口角。男枪不了就男杀，护甲高。女警呢？女警，来啊，女警，带一波线，带一波下线，怎么样？好吧，他好像不愿意出来了，那就这样吧。感谢流川枫送十个血瓶，哇，非常感谢流川枫的十个大血瓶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
那名皇子这么着啊，收他，弟弟快快，人呢？我们家人呢？再不来的话，咱们要输了。喂，我们要输了啊！什么情况啊？这不能打，这不能打。不行，就杀死一个，他们家辅助，辅助皇子这么难杀，怪危险了，怎么办？是啊，我们这边的好像伤害都不够啊，文言直接死了，文言一杠五，天水谷大招，上不了，真难打。女警还在后面输出，爆杀，走啊，老学学。对，这样有点小难，应该没问题吧，弟弟。收他守男爵，收他守男爵。大招交太早了，我的，这波怪我。是啊，他们家皇子不杀死，皇子都做黑切了，辅助皇子，开玩笑啊。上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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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我们收塔，我感觉这个要掉着呢，应该掉了吧，应该掉了，血太缺了，消失这么久，掉了掉了，回来回来，守塔回来守塔回来守塔，只能回来守塔了，没办法，这个掉了太难了。嗯，叔叔不出去不出去，只能在这边待着了，运这传送什么意思啊？这一波还算小赚吧？小赚小赚，杀女警，杀女警，弟弟，杀女警，杀女警，杀剑姬，杀南城，死吧剑姬！好的，一波小赚，一波小赚，稳住，稳住！可恶啊！男爵也丢了一条，防御塔差了五个。男爵差了一个，小龙差了一个，人头差了三个，爆炸！感谢兔宝宝送的老司机，谢谢兔宝宝老司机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守着打，我们只能守，慢慢守，还有机会。应该能抓个单，他们家天使，我知道金豆子精彩不了，那是因为这个金豆子这天被关闭了，没办法，小朋友丢了，我去找剑姬，我去，
欢迎朵小朵，欢迎朵小朵。哎，咱们手下吧，手下吧，来。冰女可能没有传送，能守住吗？弟弟别舔，弟弟别乱舔，后卫别乱舔。等冰女，冰女只好上去开，让我们让他们越他。这个开吧，开吧，开吧，不开前期带了，开开开，开开的漂亮。四发天使，秒掉个天使，看我的伤害，我有危险了，放我出去，放我出去，能带走个女警，好的，我杀掉女警，他们家歼击来了，杀歼击，保护一下。好，小奶奶，歼击三十啊，什么情况啊？喂，歼击三十啊，我粘住他了，能上吗？敢上吗？喂。我的天啊，这老奸机10-3的老奸机，我真的是炸，好炸呀这场。他们活不长了，爆炸爆炸，这边呢他们的天使会给女警大招，天使给女警大招，我秒天使，但是他们的剑机管不住，我们家的冰女呢一般般吧。都出防御装，都出防御装。幽梦马上做幽梦了，幽梦做出来了。我们继续守，继续继续守塔。你们自己写，男枪血手太肉了，男枪。嗯，好在上一波把天使秒了，不然的话真的难打。弟弟，跟团，中团。他们家天使不跟团太好了啊，不，他们家的这个剑姬不跟团，咱们可以有机会。来，我们团起来，团团团，团起来，团起来。继续守是吗？守吧守吧，来下，所有人都过来。黄豆先把黄豆打残了，应该可以上。杀剑姬，小心弟弟，他们家后排。女警，好的，干天使。女警是我的了。哦，被剑姬打死了，剑姬伤害太炸了。我就杀掉个女警，但是我们这边队友好像啊，剑姬那么一点血，真的是。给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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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了。不能硬杀剑姬。估计要掉个高地，没办法，守住守能守住吗？勾得漂亮，老骑士，为什么要推出去呢？给了吧，给了吧，喂，走走走，快走，干掉剑姬，冤死了，只能给个下路了，难打，真难打，奥瓦。能留住他吗？别让他走，那就给演。冰女有精神不早开啊，老冰女。
快去看看，快去看看，能行吗？应该能逼不团。来，文侯的守塔。男枪，男枪，上男枪，上男枪，上男枪，出来，弟弟。任女警好肉啊，任女警啊，军腰带，什么情况？军腰带，女警。木刃吧，不做木刃怎么杀他？你们家尖叫无敌老外，尖叫无敌老外。我去不了了，我得守下，要不然的话咱们家门牙没了。那就要掉了。这谁？天使是吗？老剑姬，你来挑战我？这剑姬太厉害了，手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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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三杀十六个，不知道能不能赢，很难打。要不然咱们做个银雪什么的，女警要做蓝盾啊，老女警，三龙了。这下路这破的太伤了，真的。嗯，他们家三条龙，咱们家队友是不是有点爆炸？感谢冰雨送血瓶，谢冰雨，谢谢谢谢。全部都是蓝盾是吗？嗯，我要做银血了，不做那个什么了，做银血。感谢骚神男爵送的蓝星，蓝星，谢谢。抓单。我也想抓单，他们家每个点都太肉了，真的，又肉又能打。弟，要不要出那个什么虚空的传送门来帮守下塔？我感觉是有必要的。再打了，再打了，再打了，肯定开火了，喂！再打了，男爵要掉了，半血了，上上上，快上快上快上，弟弟，能抢到男爵吗？抢男爵，弟弟，抢不到了是吗？咱们炸了，应该炸了。抢到就好了。两条男爵，三条龙，防御塔差了十几个，好难打着呢。可恶啊，门牙掉了，没办法，我的我的，这个我的，这个我的，我神追了，怪我怪我，不好意思，抱歉。是啊，超级兵太厉害了，弟弟出那个空虚传送门来收塔，爆炸。感谢火哥送雪冰，谢火哥，谢谢谢谢。
女警做了个板甲，地方能埋伏下吗？陈警，这波应该可以打，这波可以打，这波可以打。中拆，去 ADC 去 ADC 拆地点，守住你守家，如果他们今天来偷家的话，咱们可以守家，带过去。这里要多一点眼，这波埋伏打得相当好，想想女警还有机会。天马的九头蛇，小南，九头蛇的话钱凑不够，差钱，差很多钱，拆一个多少？拆一个塔吗？拆塔，锤石别扛塔，喂，往回拉呀，锤石，为什么每次都往出推呢？完，三打一被双杀，三打一被三杀了，喂。喂，没了，应该没了。没了，这肯定没了。天使还给他了个大招。是啊，他们经济太肥了吧？应该一波了，这边都等不了复活了，而且这个家也没了。怪我，踩的抠脚。没有拿到首胜太伤了，这边的第一场的话咱们可能要炸了，没办法。奥瓦阵容首先上不如他们家，然后这边的队友还是有点小抠脚，桑南也是有点小失误，那就这样吧，